今天是高考的第一天，主演过《无心法师二》《你好旧时光》等作品的李兰迪今日被目击现身考场。照片中，李兰迪身着舒适休闲装，扎着马尾，少女感十足，自信满满的样子，一定是做足了备考准备。我们迪今年轻装上阵迎接高考，学霸小姐姐李兰迪以94.48分排名中戏女生第一，相信优秀的兰迪会取得一个满意的结果。平常心，别紧张，正常发挥就好。期待高考，考神附体，为你加油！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